前辈以力战术人，此刻过招太不公平，咱们只较量招数，不比履历。 跟你算账，休长！哎，宗兄，殷教主现在已经受了重伤，你若是现在伤他，那便是胜之不武。什么重伤？这个魔教之人就会故弄玄虚，装模作样。他既然断了我三弟的四肢，那么这是我崆峒派和天骄之间的过节，怎由你武当派插手？就是，宗兄的七伤拳。 可是天下闻名，殷教主眼下已经这般模样，怎还经得起宗兄的三拳呢？于二侠，六大派来西域之前可是立过盟誓的，你现在反过来帮这个魔教头目吗？天下事抬不过一个里子，不管你武当派有多硬，也不能事事横行。你宗兄，现下是咱们跟明教一决生死存亡的紧要关头。 咱们仅向明教讨战，贵派和天音教之间的恩怨，还请以后再算。殷老前辈，请你率领贵教人众下山去吧。好啊，既然我动不了你天音教，那我就毁了明教教主的牌位，灭了你明教的圣火。 英王，走！殷教主，在下送你他。啊，
多谢小兄弟，小心！贤宗的，你们崆峒派的七伤拳没什么了不起的，我们再战。好，有种的，接我三掌金蝉拳！来，您老前辈，待晚辈先替您接几招吧。 如果晚辈输了，老前辈在上也不迟啊。小兄弟，你不像是本教的教头，请问你是哪一位的门下吗？我不属于明教，也不属于天鹰教，但对老前辈心仪已久，今日能与您并肩作战，乃是晚辈的荣幸。啊！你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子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？ 老夫今天让你知道我崆峒派七伤拳的厉害！二哥，你这小子啰嗦些什么？他竟看不起我们七伤拳，就让他吃我一拳，尝尝滋味！少林派的金刚不坏神功，你是少林的人？在下不属于任何门派。能说啥？能领教老夫三拳七伤拳吗？ 七伤拳伤不了我，你放心吧。 敢问前辈肩头上的云门旋是否不再隐隐作痛？曾少侠，神功果然惊人呐！刚才老夫有些失礼，可曾少侠不计前嫌，以内力为老夫疗伤。 这种以德报怨的大仁大义，老夫感激不尽。老前辈，快起来！如果老前辈信得过晚辈，待今日仪式有个了结之后，晚辈再设法相救。只不过，宗前辈此刻奇经八脉都受到了巨震，必须立即调息运气才是。老夫，谢谢曾少侠。 元稹虽是罪有应得，可他现在不明不白的死了，从此死无对证，真相反而不易大办，该如何是好？哼！曾施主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你年纪轻轻，想不到心地居然是如此险恶，明知道元稹已死，已将一切罪过推向给他，老衲实在是看不过眼。曾施主，等待了。 小子，你这是在逃跑？
不是在比武。好，晚辈就接前辈几招，如果晚辈输了，自然听从前辈的吩咐。倘若胜得一招半式，便请少林派退下光明顶。少林派的事由我师兄做主，不过你要是破了我少林的龙爪手，老衲即刻回少林寺，终身不出四门一步。接招！怎么会我少林的龙爪手？天下武学殊途同归，强分派别乃是人为。这一路少林龙爪手擒拿功夫，也未必是贵派独有。哎，老衲输得心服口服。老衲一向自负，以为所学少林龙爪手当世是无人能敌，少林龙爪手的威名毁于我手，这手废了也罢。晚辈以少林龙爪手胜过了大师，于少林威名何损？倘若并非以少林决意与大师对攻，相信天下再无第二武功能胜过大师。曾施主仁义过人，老衲佩服。阿弥陀佛。曾少侠神功盖世，在下深感佩服，不知是哪位前辈高人的门下，可否见告？敢问阁下是？在下华山派掌门仙余通。胡先生曾向我提起这个人，对他恨之入骨。曾少侠始终对自己的师承来历有所隐瞒，这难道其中有什么难言之隐吗？我又没在苗疆身中剧毒，也没害死金兰之交的妹子，哪有什么难言之隐呢？既然少侠不肯见告师门，那在下便亲自讨教。倒是晚辈该向前辈请教。华山派武艺固然高明，但是仙羽掌门恩将仇报、忘恩负义的功夫，恐怕无人能及。仙羽掌门，在下有一件事情向你请教。你当年身中剧毒，九死一生，胡青牛先生三日三夜不眠不休地治好你，又和你一结金兰，你为什么如此狠毒，要害死他的妹子？
武林中人讲究有恩报恩，有怨报怨。蝶谷一仙乃明教中人，你深受明教大恩，今日反而率领门下的弟子来攻打明教。像你这种禽兽不如的人，亏你有脸面当一派掌门。一派胡言！自负名门正派，想不到还有一手放蛊下毒的绝艺。各位请看，大哥，这真的有毒。堂堂一派掌门，居然使出如此卑鄙的手段，你羞不羞？求你，求你快杀了我，快杀了我！我倒是想给你医治，但不知这善终究竟是何毒物，恐怕难以解救。这是金蚕蛊毒，你救不了我的，你快杀了我吧！杀了我吧！这种毒的，杀了我吧！我倒是可以救你，只不过你要答应我个条件。就是我问你什么，你必须老实回答。倘若有半句虚言，我便撒手不理，任由你受罪七日七夜，到时候肉骨见腐，滋味可不好受。你若真能救我，你说什么我都答应你，我都答应你。那请你老实告诉我，你这一生中做过什么亏心事？从实招来。没有。老前辈要是不说，晚辈爱莫能助。等一等，等一等。我说，我说，半月师哥，是我用金蚕蛊毒害死的。半月是你杀死的，为什么要说死于明教之手？半师哥知道我害了胡青牛的妹妹，我只能杀他灭口啊！白师哥，白师哥，白师哥，求求你饶了我吧！是我杀了你，谁叫你当时逼我逼得那么狠呢？你要是说出胡家小姐的事情，那师父肯定饶不了我，我只能杀你灭口啊！白师哥，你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！白师哥，华山派各位，白猿前辈并非明教所杀，你们与明教之间的恩怨乃是误会一场，现在真相大白了。此人乃本门叛徒，我们清理门户，你为何要干预？第一，我已答应治好他身上的蛊毒，说过的话不能不算。第二，贵派之间的门户纷争，还请回到华山派之后再清理也不迟。曾少侠，你帮我华山派弄明白了门户中的一件大事，使我白猿师侄能够沉冤得雪，在下感激不尽。可是你当众让我华山派出丑，我兄弟俩跟你拼了这条老命。你没错，我们两个可要打你一个了。你要是觉得不公平，马上认输就行了。师弟，我们先除外辱，再清理门户。好。两位前辈，如果你们输了，还请华山派从此不再为难明教。
我们两个打你一个，你是绝技活不了。我们兄弟俩有一套，两仪刀法，变幻莫测，连刀攻敌是万夫莫当。我们就怕你要单打独斗一个对一个。现在你既然答应我们，一个打我们两个，那你就输定了。说过的话可不许反悔，反悔是小狗。晚辈绝不反悔，还请前辈刀下留情。 我们这套刀是用起来是越来越凌厉，绝不容情的，绝不会客气的，是绝不会。少说一句，成不成？少说一句，当然可以。但是我瞅着这小子人不错，一刀砍死了，实在是可惜，所以事先提醒他，让他早做防备。咱们这套两仪刀法乃是反两仪，事事不宜常规，对吧？住口！让我说。哎，那你说，不要说我们两个欺负你。 赤手空拳，肯定赢不了我们的双刀。你快选一件兵器也罢。嗯，去吧。多谢前辈。那晚辈便以这折扇为兵刃。你这扇子里有金蚕蛊毒，万一散开来，那可不得了啊！前辈说的是，那我用什么兵器，便由前辈来决定吧。嗯，那就让他占点便宜。嗯 那我就给他一件趁手的兵器。谢了。两位，来吧。 得罪了，晚辈跟两位开个玩笑。嗯，此人我方甚高，姓曾的，算你有本事。你要怎么处置我们，悉听尊便。